我们念佛哈，配合呼吸，就你怎么样子能够透过呼吸让你念佛越来越相应啊。所以在南传那个有一种念法，就泰国有一种念法叫做吸气的时候念阿弥，那呼气的时候先陀佛，这个是很慢的念。那你也可以用十念的念法，就一口气念十句佛号，吸，然后吐的时候一样在心里面默念十句的佛号，这个叫十念念法啊。至于念几句才好，就配合你的呼吸，你可以念两句进两句出，也可以四句进四句出，那长一点吸调心调得很细的时候，可能十句进十句出都可以。所以没有一定什么方法，就是我们透过呼吸，然后透过呼吸所产生的那种能量，然后把那个跟觉照把这个呼吸跟佛号配合在一起，那这个佛就融在你的呼吸间。我们常常讲说生命就在呼吸间，那呼吸里面有佛，所以生命就在佛间，佛就在生命间，这样慢慢慢慢就实相念佛了。